媳妇儿啊，媳妇儿，干啥呢？搁这蹲着，快来，拎不动了，快点！干啥的？快点买点啥呀？哎呀，好东西，不是买的。哎呀，老沉了，勒手。妈呀！啊，搁哪整这些角色呀？别人给他。你搁这胡说八道呢！这老些角色谁给你呀？得有10来斤。大妹子，她说你爱吃，说还让我拎回来，不过勒完的了。哎，你说他也是的，我这两天没有空，我过两天有空，我不就上山了吗？你整这些角色给他拿来，这采这些得功夫了。你炸完冻上呗。也行啊，正好咱家有冰柜，我冻完到冬天再给他拿吃呗。啊，我也这么想的。行啊，那这，哎呦我的妈，才这些。嗯，哎媳妇儿，啊，炸完了留点呗，干啥呀？炒点肉吃呗，好吃。看小肉，瞅瞅。哎媳妇儿，这么快炸完了？哎，咋就这点呢？我不还冻那些呢吗？啊，哎，留点没有？留了啊，我给俩晾呗。伸手啊！好。哎媳妇儿，你看我晾多快，反正没你那稀碎哈。哎媳妇儿，吃饭呢？吃啥饭呢？先把稻苗浇了呗。啊，媳妇儿啊，媳妇儿，你先把着啊，我歇一会儿，一会儿换你啊。你再往后给我测牙管啊！啊！哎呀，媳妇儿，这么神奇吗？出彩虹了，漂亮吗？漂亮。媳妇儿啊，媳妇儿，我教一会儿呗。不用，马上完事儿了。啊。媳妇儿啊，秧苗浇透了啊，多浇点儿。老娘啊，给我接下子来，干啥呀？把上面小菜浇浇。啊！哎，媳妇儿，媳妇儿，你看我多能干，做点好吃的吧。做啥好吃的呀？那饭菜不都做好了吗？做好了。那饭都搁锅里了，炒上就吃呗。学他呢？学他那炒完咱家吃吗？不炒肉了？炒什么肉？炒肉啊！哎呦我天哪！你不都打印好好的了吗？怎么能变光呢？你吃不吃？是。那你干你得了，动物啊！啊！哎，你说说哈，说话不算数。哎呦我天哪，净诓人呐！哎，媳妇儿，你出来了，你把水闭了我一会儿。这咋闭？